主料：紫菜20克，鸡蛋112克，辅料：油、鱼露、鸡粉、蒜头油、胡椒粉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。食材：南澳紫菜和鸡蛋，预先煲好的猪骨汤。将鸡蛋打入碗中，搅拌成蛋液，将紫菜洗净，放入猪骨汤中，盖锅盖大火煮滚，放入适量的鸡粉，倒入适量的鱼露，将蛋液倒入汤锅中，用筷子慢慢打圈拌匀，即可关火。倒入适量的胡椒粉，盛入碗中，上桌后就可美美享用了。嘻嘻，烹饪技巧：用鱼露汤汁更加鲜味，玉紫菜非常入味的。嘻嘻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